各位听众，您现在所收听的是 Needs Radio。即将为您播出的是由 Needs Radio 与台湾大学社科院风险社会与政策研究中心共同企划，杨明、陈伟直播的观点会客室。各位朋友，欢迎光临观点会客室，我是杨明。以下的时间，让我们一起来关心人权，一起未来。全球 Needs Radio 的听众朋友大家好，非常欢迎您收听观点会客室，我是陈伟。我今天的这个会客室的内容里面，我要跟各位一起来分享一个其实大家都非常关注的，那就是公投之后，这个十案公投里面已通过的是第十六案，俗称以核两绿，就是要废除电业法里面2025年非核家园的2025年这个年限。好，那么我们的这个节目的另外一个直播的单位，台大风险社会中心，就在12月5号的时候马上的很快的举办了一个论坛。这个论坛的名称主题叫做公投试炼后的台湾能源转型前景。这个论坛其实引起了各方的关注，这里面当然包含了对于废核、坚定废核、反核的人士的这个在里面畅所欲言，当然也包含了以核养绿的公投案的领衔人黄世修先生，他也有到场，在这个会场上面直接的正面的与和他的观点不一样的人有正面的这个辩论。那么我们在今天会客室里面就为各位来平衡报道两面的声音。好，我们首先要听到的是台大风险社会中心，他们作为主办单位，他们最重要在论坛里面有一个，其中一个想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他们所做的一个民调。那这个民调其实发现了一个很惊人的事实，那个惊人的事实我用网络上面的白话文来谈，就是票都投了再去 Google 自己投了所支持的或者所反对的到底是什么东西。这个大概就是大白话文是这样讲啦。所以这个民调的内容呢到底是什么，我们来听在12月5号公投试炼后的台湾能源转型前景这一场论坛上面，台大风险社会中心的执行长张国辉教授他分享那一个民调的结果，也对这个民调结果里面的许多的关键点做出了强调或者是迷思的澄清，一起来听。刚才有提到说我们风险中心是不是有特定立场啊，不民主啊，那刚才也有问题提到说公民知识的不足，其实我们但我们自己说自己说自己民主，自己说自己可能大家不会，就是说我们还是希望争取大家的认识啦，就是争取说大家认识说其实我们当然是我们很想要坚持民主然后做民主的事情。那刚刚有提到说公民知识不足的问题嘛，那其实我们这次调查反映出来的意见也就是说将近超过四成还是有认为核能是主要发电方式这样子错误的情形，我们就会比较担忧说真的我们上了公投了之后在一般的知识不足的情形之下，我们希望更民主，希望大家更充分的理解就是一般的能源知识。那我们也其实也看到了另外一个现象，就是说
如果说所谓的二十三十五十能源转型的政策是现在民进党政府在推的，但是我们也发现到说，现在的我们调查出来就是将近六成的人其实不了解不清楚。你说我们会想的是说他用力推了两年，但是不清楚的人还是这么多，所以显然能源政策想要变成是大家就是说会关心，然后真的去注意，然后就是说有充分的知识，这是一个蛮大的一个距离，我们需要去努力的。然后更进一步的，台大风险社会中心这个主办单位，他们的主任周贵田教授，他同时也是台大国发所的所长，他再进一步的强调，面对于所谓的公民认知不足，这个中心所本要强调的，并不是去指责公民为什么会有网络上面很酷搜的讲说投票完才去 Google 的这一种情况。那么台大风险社会中心到底是怎么样来看这一次公投的呢？我们一起来听他们的主任周贵田教授怎么说。一下那个公民素养的问题哦，因为我们风险中心一向的立场，我们不是去指责说我们公民认知 不足，应该反过来想，我们在讲风险沟通，因为我们在政策上的沟通，我们在各种沟通的方式是不够的，是我刚刚一开始就讲是严重不足的，所以才会造成今天民众对发电的误解的比例这么高。而且这是从永续能源发展今天到我们今年的调查都有同样的结果，那所以这个是一个大家要去认知的问题。我想能源政策跟台湾未来的发展的前景，跟台湾未来的竞争力，跟台湾未来是不是要用低水价低电价，台湾不发展不积极的发展这个智慧电网，台湾没有跟上全世界减碳潮流IPCC 联合国全世界都是要急速发展再生能源，日本很快的几年内就再生能源 拉到 17%。 我想每一个人都有不一样的见解，每一个人都有不一样的观点，那我们通常当然辩论上大家都会有一点不一样的语词，所以我相信就是说在一个好的沟通的平台里边，我们台湾必须要不断的建制，一定是这个有不一样的结果跟不一样的对话，那对话可能是激烈的，但是没有关系，我想这个就是一个民主社会，大家要互相尊重，那应该要怎么走。那我还是讲的，这是一个国际的潮流，我们很恭喜我们台湾这次有进行这样的一个公投案，不过我们真的要好好的整体来思考。所以我还是回应刚刚记者朋友问的是说经济部要两个月内就做出迅速的回应，这个我还是有点保留，因为有看到非常多的问题。全球 News Radio 听众朋友大家好，非常欢迎您继续锁定观点会客室，我是陈伟。观点会客室长久以来并不是期待我们成为任何一个阵营，反而是希望可以打造一个对话平台，让许多攸关于我们未来下一代最结构性的关键议题，可以用一个不是高大上，也就是不是专家学者政府官员才独有的语言和场域，我们希望可以在会客室里面打造出一个平台，来让就是所有的听众朋友大家都可以给我们意见，并且一起来关心了解这样的事情。那么我们在这个节目的这个最后一节呢，我请我们 NITS Radio 的这个记者郭念伟，他专访了台大风险社会中心的主任周贵田教授，我们有一个直接的专访，来把这里面许多到底怎么样看这个公投案所反映出来的台湾的民情对于我们的能源要如何转型，我们有一个跟周贵田所长、周贵田主任很直接的交谈，一起来听。周老师您好。
主持人好，各位听众大家好。是周老师，我们想跟您聊一聊，谈到这一次的这个刚过的这个九合一大选，因为我们知道这个九合一大选这一次可以说是非常的精彩，因为他要投的这个东西非常非常多，除了我们要投出我们的地方的首长，要投出地方的这个议员，很重要的是我有十个案的公投，这十个案的公投可以说这一次也把整个的这个选举的这个秩序搞得可以说是七荤八素，因为每一个人对于这个公投它的这个项目的内容，它都是这个很法令性的文字，也就是说它并不是很这个很一般的民众可以理解的这个文字，而且又这么多。但是呢，其实我们纵看这个实案当中，其实它大概分出来的就其实就是两三个案而已，其中很大的一部分是这个有关于同性恋的问题，那另外一个很大的一个部分其实就是跟能源相关的这个问题。其实老师，我们知道您很长的时间都在关注这个有关于能源政策的这个议题，从您的角度来看，这一次的这个大选之后，公投之后的这个真的反映出了民意吗？其实我们从这个时间轴来看的话，2013年的时候，当时候马政府执政的时期，这个反核大游行可以说是如火如荼，看起来也是在2014年成为民进党击垮这个国民党的很重要的一个议题。但是之后随着民进党上台，又有另外的能源议题开始炒作，看来这一次深澳电厂好像又是一个很关键性的议题。这个这么短的时间，民意来来去去，一下是这样，一下是这样。老师，从您的长时间的观察，您觉得这个大选这个公投的结果代表什么呢？我首先是要恭喜我们台湾社会就又历练了一次这个公投的这个民主的试炼了。是，但这次我想这次公投有几个重要的现象，就是说大家透过投票的方式，公投的方式想要来表达民意，但是这个就是会像主持人讲的，就是这次公投的成案还有这个文字的内容还有整个设计基本上我们对于公共政策的理性讨论还有比较审慎的思辨，这个还是有一段距离。是那因为我们可以看到这次公投的结果其实是绑大选所产生对执政党的不信任票。对那问题就是说，我们从过去台湾十几年来应该从2000年以来的这种所谓的钟摆效应执政党通常都会在第二任的时候这个地方选举就会开始大败，然后到这个总统选举会大败，所以这钟摆效应基本上是4到6年的结果。那这一次的公投我们可以看到钟摆效应是2年就产生一次，对，很快的时间。2014年国民党地方选举大败，2016总统选举大败，这次民进党又成为执政党，2年后的地方选举又大败，所以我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很强烈很快速的加速的钟摆效应。那在这个加速的钟摆效应底下，我们就来思考是说，如果公投如果要审慎思考一个国家长远政策，是不是要跟这样的一个大选，尤其大选会涉及选举的动员，对，跟政党的动员是不是要挂钩在一起，因为它会产生一个很严肃的一个议题譬如说能源政策，或是说我们譬如说我们的一个气候变迁政策，或我们的一个很重要的食安政策。是，如果说是这次每一次都是透过选举来这个绑大公投来绑大选，来透过政党动员，然后它会涉及的可能比较多的是一个政治上的投票，是政治上的选择，而不是一个公共政策理性的选择。嗯哼，这就会产生一个很矛盾的现象。对，像我们这次看到很多民众他反空污，然后他又不要核电他要回来核电，他又不要核实，这是非常矛盾的结果是。那当然现在是说表面上看起来有接近600万票的民众投了是说这个废除这个非核家园这个条款，没错。可是问题在于是说这次的这个整个这个议案从成型到社会的讨论，到非常简短的两三次的电视辩论，就投票了。我们真的要问一个问题，就是说这样真的是一个理性的选择吗？是。
那我讲过来就是说，延续刚刚加速的钟摆效应，假设下一次又是国民党这个执政，对，那一样，民进党在下次的地方选举，四年之后的地方选举，这个又公投绑大选，是，一样又运作。其实要过现在公投的门槛493万票是非常快的，也不是很难的，也不是很难。所以到时候是不是能源政策又要改回来一次？嗯，所以我们真的要去，真的要来重新来思考，是说我们台湾一向是说。这是我要讲的第二个论点，就是我们台湾一向对这样的重大政策都缺乏长程的理性的思辨，好、哦，所以在这个架构底下，我想整个社会要重新来反省，这样的结果的其他的延伸出来的制度的意义。是老师，我们很想请教，就是您刚刚所提到的这，对一般的民众，对于能源政策，他真的能够？就熟悉到可以表达出一个意见吗？再加上这一次公投的，其实我们的那个时候拿到选票，所有人都愣住了啊。很多我记得很多的朋友，就甚至跟我们反映说，他不知道第十六案是什么。我们还告诉他，第十六案就是以核养绿。他在哦，原来那个是以核养绿，因为他的文字跟完全没有办法让他理解那个内容是什么。对，再加上老师您提到这个第一个，我想能源政策是非常专业性的问题哦。我们甚至很长的时间要花很多的这个精神才能够跟两三个学者把它拼凑出来，能源政策它到底真正的问题的症结点在哪里。但是一般的民众可以这么快吗？再加上这个能源政策它有没有经过这个很充分的讨论，在这个一般的大众面前很充分的讨论，知道正方反方它到底真正的立场是什么。再加上这个能源政策它的这个延续，难道是可以就是几年就改变，几年就改变吗？这样子这可行吗？如果它是透过一个政治动员产生出来的结果，那我们当然知道公投也是政治动员，可是如果它是绑在一个政治性的选举，对反对党或对执政党投下不信任票而产生出来的结果，我觉得是我不乐见到一个好的公共政策是这样产生出来。我举一个例子，大概两年前，那个瑞士政府也决定要废核。哦，是对，但是他们已经做了决策要废核，但是经过公投的，经过很漫长的这个讨论，哦，两三个月的讨论，嗯，哦，辩论，哦，电视的辩论跟各种宣传之后进行，没有跟大选绑在一起，哦，他们后来又恢复，暂时恢复核能，说就，核能就部分再延役到哪时候，可是还是有一个废核的时程，是是，哦，所以我想这个是经过，那我们这一次基本上就是好像过去2014这个民进党或是在野人士是以能源来诉求，所以国民党大败嘛，所以修改了能源政策，核四也终止了，对，这次又回来了，嗯哼，这样又要重新再起牌，没错。那刚刚主持人问到的这个文字啊，法律那个公投内容哦，的确这个都是现在各界在检讨。那我要特别跟各位报告一个，因为我们其实在12月5号，我们会有一个台大风险社会及政策研究中心，我们会有一个台湾风险社会论坛，是，我们会公布一个数据，是，哦，就是说那个民众对于这个发电来源的数据，哦，那我这时候暂时保留一下，是，好，没问题。就是说我们看到基本上民众其实对发电的这个了解的误解程度蛮高的，是是。如果以这样的误解程度来投票出来的结果，我觉得都可能需要保留，是。好，那我觉得这个都没有重要，因为现在我们讲任何话，这个支持核能跟反对核能可能都有意见，但是我觉得大家还是要回到一个思考。假设如果未来又是另一党执政，那未来又透过选举动员，又投了要超过500万票的门槛都不高了，嗯，我们的重大政策是不是永远这样两三年就要改来改去？这个真的大家要审慎思辨的。那老师，从您的角度，从您这个长时间观察这个政府的施政以及整个社会的走向，您觉得一个执政党，或者不要说执政党，一个这个政治的团体，他对于要推行这样子的公投，他应该要负什么样的责任？他应该要有什么样子的一种作为，才能够让这样子的事情，不要说解决好了，他能够改善，让民众对于这个的参与他能够多一点，他应该要有什么样的做法呢？我觉得公投可能还是公投法里边要去规定一个公投的成案到可以真正公投的日期，应该要至少要有3个月以上的讨论期。
哦，是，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的，这个制度上一定要设计出来。是，那第二个当然就是说，各界现在也在检讨公投要不要跟所谓的地方选举或是总统大选、立委选举绑在一起。哦，这个我想刚刚我们有一些反省嘛，没错，是，所以这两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元素哈。是，那第三个就是我认为就是主持人刚刚特别问到，我认为无论从国民党执政到民进党执政，现在大家对这两党越来越不耐烦的地方是在重大的政策上面永远讲不清楚哦，讲不清楚。我举一个例子，我们在马总统执政的时候，我们在2015这个巴黎协定哈，就是气候变迁高峰会第21届气候变迁高峰会，这个国际上重要的这个二氧化碳减碳巴黎协定，我们在当年的9月，我们的环保署也宣示了一个台湾要在2030年的时候，哦，减碳回到2005的这个一半在，在减2005的基准呐，哈，在减20%。那当时2005的基准大概是台湾排碳是2.5亿吨，是在减20%。是，问题是这个是会影响到我们产业。对，这是产业的发展，这就是另外一个层面，啊。对，就是因为能源跟产业跟空污是绑在一起的。是是，说就会影响到空污，会影响到能源的配置，会影响到产业的变革，产业要升级，这个东西从来没有对外讲清楚。从来没有对外讲，从来没有讲清楚。而且这个是很重要的国家政策，没错，它必须要从各部位去施行之后，就要由下而上，对，社会部门、产业部门还有民众的接电，全部都要一起来。嗯哼，这永远讲不清楚。这是一个通盘性的思考哈，哦。是，然后这次民进党的这个深澳的电厂，哦，或是说民进党这次所谓2025要终止核能，当然2025要终止核能有一个重要依据，是因为几个核电厂的这个期限刚好到，自然是到那个时候。嗯，是， 是是，所以它是标举是这样自然的，这个刚好不再延役，刚好就是核能终止嘛。好，嗯，那问题就是说，那无论从深澳的电厂到你的电力的这个配置，嗯，也没有讲清楚，是永远都论述都不够清楚。是，就说这两个政党为什么？我们现在常常会这个钟摆效应这么大，就是如果未来的执政者在政策沟通的论述，哦，政策的沟通没有好好跟人民沟通，没有好好有一个透明性的，没有好好的有一个长程性的说服力的话，对，哦，那我们知道一定有一个决策，不一定每一个人都同意，但是你至少要做到你把很多路径，哦，未来台湾的二氧化碳，台湾的这个能源的转型，台湾未来的空污都配置的清楚，嗯，然后经过一次一次的讨论，嗯，这样才能够取信于民众，才有它的正当性。是，哦，不是只有合法性，合法性，这样才是一个好的一个发展。那因为过去这个永远这20年来永远讲不清楚，嗯哼，讲不清楚的情况底下，就会造成今天我们看到的是很有趣的结果，没错，哦，很有趣的，而且但是这个结果就是像我们刚刚讲的，那是不是4年之后能源政策又会有改变？对，这个是反反复复的东西。那我因为我们从德国的经验，也是德国的这个经验，他们要终止核能也是去去来的结果，可是他们都是经过一段时间的讨论。好，哦，我想这个就是说我们台湾在这个地方，我一直在讲说台湾的能源转型，因为它会挂连到全球的气候变迁，尤其二氧化碳、煤炭这一步，台湾要走的一定要非常的小心。是，因为我们讲最直接的力道就是说，如果我们的产品、我们的能源未来的这个碳足迹排碳碳足迹含碳量太高的话，你是进不到欧盟市场的。了解，这个影响冲击会很大。是，所以我们必须要在一个审慎，还有在一个真的好好规划的一个状况底下，大家来思考我们的能源跟减碳政策，哦，甚至我要讲空污政策，三个都要好好连接在，因为它其实是连通盘连在一起的。对，那台湾基本上从这个能源转型的启动基本上是迟滞的嘛，嗯，哦，是晚了非常多年。对，所以现在会遇到一个结果，在这么短的时间里边，
又要去做快速的调整，我觉得都要审慎。譬如说这个行政院现在就说核三可能又延役，那我们要请问一下嘛，行政院之前讲说不缺电，为什么现在核三现在为什么又缺电了又缺电了对，然后之前深深口深深讲说升到电厂一定要盖，不盖会缺电，好像是不盖又不缺电了，一秒钟就不缺电了。所以这个就是说，这个我想国民两党都犯了这个精英主义决策的毛病。嗯哼，我的意思就是说，公投当然是一个大家看出来的是一个法律的效果，但是问题就是在于是说，这样的法律效果真的是第一个是大家期待的长程的政策设计吗？对。第二个是真的政策沟通有清楚吗？楚人民的选择清楚了吗？是。哦，那我们台湾基本上是比较保守性的经济选民，我想这个特性大家都了解。是。那在一个保守性的经济选民的架构底下，台湾社会因为外来又有这个大国的压力嘛，美中的压力，全世界的发展竞争的压力，所以我们是一个非常脆弱敏感的社会。所以在一个脆弱敏感的社会，唯一治理唯一的良方就是大家一定要充分沟通。对，要充分沟通，一定会一定会两极化。嗯哼，因为你脆弱嘛，那我就主张 A 嘛，那我就主张 B 嘛。是。那主张 A 的人不同意主张 B， 就上网去攻击别人嘛？对，用不堪的言语去攻击，我觉得这个都是不对的。是，哦，因为一个脆弱的社会，如果这个脆弱社会要往前迈进的话，一定要团结。嗯哼，那团结的方式不是大家口号上讲说我信任你不行，而是要透过很多制度的设计，很多对话，把一些东西，这个把它延伸出来。对，而且要充分沟通嘛，对对对，要充分沟通。那我们在跟德国的学者交流的时候，他们提到德国的社会，即使他们这么成熟，他们也会有不同立场，对，一定对话。所以他们用了一个概念叫做 boundary communication， 就是界限，介于边界的沟通。就是说你的概念是这样子，你主张是这样，我主张是这样，那大家能不能一次一次的这个沟通，找出一个 commitment， 找出一个大家都虽不满意，接受，但是不满意，但是接受 的方案，我觉得台湾社会需要往那边走。是，好，我们这次其实看到这个这个非常感谢老师，因为我们看到这一次的这个公投的案哈。可以，这一次公投案可以说是全世界，我看很少有一次可以投这么多的公投案。当然，就像老师刚刚前面讲的，而且也恭喜各位，这个在台湾的人民，我们走到了这个公投的，好像走到了这一步哈，这好像是民主的一个进程。但是能够使用这样子你的权力，能够使用你神圣的一票，这后面到底要负什么样的责任？到底对这个要同意不同意的这些事情了解有几分？其实是台湾人民还需要再往前去迈进的很重要的课题。我们看到很多的在国外的这个所谓的公投之后所产生的民意的混淆，或者是后来又有人说后悔，这样子的前车之鉴其实层出不穷在我们的前面，这也是对我们来讲很好的一个借鉴。今天非常感谢周桂田老师接受我们的采访。好，谢谢主持人，谢谢老师。